哦，昨天是有要求说民调专家不要来签字，不过是被这国民党的代表呛说，不想合作的话就有100种理由。那您还会支持主席独立参选到底吗？我想昨天晚上是因为他们的文字上面是要三位专家认同误差范围就是5:1，这一点当然不能签字，这是我的决定，跟任何人都没有关系。如果要专家去认同说这个误差范围是5:1，我想今天的观众不会坐在这里。我们的立场很清楚，一个公开公平的机制才能服众，才能像主席说的，我们要打赢的是大选，所以重点是怎么样建立这样的机制才是最重要的，正直诚信才是最重要的。我想昨天我们请民调专家去，就是希望用科学的角度，所以没有什么主战派跟主和派，大家就是去讲道理的。我想今天很清楚的就是，如果朱主席认为柯文哲让6%，就请他亲自出来跟社会大众说明。我们讲的就是我们会让3%。刚刚发言人说，如果各位跟我再说一下哈，柯侯对赖萧，侯柯对赖萧，这两个是不同的题目，他们中间的变异值会比一般的误差范围还要小，也就是说会比这个2点多，它只剩1.3几。如果是1.3几乘以2，也才2.7，我们让的3%比真正的误差范围还要多，所以我们还是一样，希望能够真的认真诚意的合作，而不是谁喜欢你喜欢什么，我不喜欢什么。在这场蓝白河里面，没有任何个人，即使我有个人的立场，我也是会善尽我总干事的人职责。所以我们昨天也会进去，如果我们不谈，我们为什么还要派专家去？去了之后当然就是就科学论科学，可是最后变成是我们主张的理由，然后他说柯文哲主席个人同意了什么，这个就不是民调专家可以处理的。怎么叫民调专家在现场签任何字呢？李轩是不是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这个蓝白是不是在民调的误差范围有一些缺乏共识？对，其实昨天我们的专家民调专家在开会的过程当中，首先他们先是采用这个选举有公信力的民调，先进行把有公信力的民调挑出来之后，在讨论误差范围的时候呢，因为我们的主张是呢在统计误差范围之内让分，但是对方似乎希望我们让更多，所以在误差范围之内呢，我们没有达成共识。因此，昨天在这个会议结论好像没有一个完整的共识出来。误差范围是几%？在这个误差范围之内的这个数字呢，我想我们等一下10:30进总会召开一个更详细的记者会要跟大家说明。但是我们还是要再次重申，我们当初说的哈，就是统计误差范围内我们让分啊，但是呢，对方的误差范围似乎有不同的诠释，而且希望我们让更多。那这点是民调专家彼此之间意见分歧的地方。那蓝白河还有机会吗？我们不能先说是破局哈，这个的确我们还是必须要进行沟通跟协调。李轩想跟你请教哦，传出呢柯主席呢有亲自打电话给马办的执行长，那你没有这件事情，说蓝白B也没有破局，再给他一点时间。主席有没有打电话这点我倒是不知道，因为昨天到现在大家都还蛮忙碌的哦。那但是呢，我想现在有没有破局，我觉得还大家不要太早定论，就是说我们希望还是能够针对这个误差范围来进行做协调。如果择日在意的话，有这个日期吗？因为好像也快要登记了。没有，我们等一下等这个记者马办的记者会结束之后，我们再有进一步的消息，好不好？谢谢，谢谢大家。说的话会站到底吗？没有，这个部分我们等马办的这个记者会之后再来做讨论，好不好？国民党说是要让6%，但是又有传出说是柯营这边要求所谓的误差范围3%是正负1.5%，所以到底是6%还是1.5%？我觉得详细数字我们等一下进总会有比较更专业的人来跟大家做说明哈。这个包含这个统计误差范围内到底如何去界定啊，以及它的界定国民党的主张跟我们的主张会出现什么样的落差，我们等一下记者会会跟大家清楚的说明。那是不是专家现场打电话给黄珊珊总干事？黄珊珊总干事下令不要签这个签名的？细节我真的不知道，因为我不在现场，好不好？不好意思啊，谢谢大家，谢谢。指统计学的误差还是
太阳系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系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